这是我国重庆东方之星客船沉没时的真实录像。客船上共有454人，事故发生后只有12人幸免于难，其余442人全部遇难。此次遇难事故震惊全国。然而，随着深入调查，警方发现造成此巨大事故的原因，竟然只是因为一个人的自作聪明。而当救援人员打开客船大门救援时，里面遇难者的行为让人惊恐万分。那么，东方之星到底因为什么原因沉没？大厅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2015年6月1日22时10分，岳阳海事局指挥中心接到一名船员的报警电话，对方称他是东方之星船员，客船行驶到长江水域时，因天气恶劣，整艘船不慎翻覆，400多名游客全都随船翻覆到海里，只有2人逃了出来。但因为水流太快，他也不知道那2人飘到哪了。指挥中心得到消息后，立即分成2队救援，一队直奔东方之星客船沉没区域救援，一队到东方之星附近搜索逃出去的2名幸存者。不久，之前逃走的2名幸存者被成功找到，他们正是东方之星客船上的游客。根据他们的描述，东方之星在出海没多久就遇到恶劣天气，随后客船就开始左右颠簸，紧接着就发生了倾覆。当时他们2人拼命游到甲板上，才找到一副救生圈逃了出来。随后东方之星便沉没在海里，时间不超过20分钟。随后这2名幸存者被妥善安排。此时去东方之星客船的救援队已经到达了指定位置，但此时东方之星客船已经完全沉没，表面平静的江面上根本看不到东方之星的影子。搜救队长只能一边派人扩大范围寻找，一边将此事汇报给湖北省政府。政府部门得知情况后，立即组织1000多名武警、600多名公安、600多名预备人员，还有1000多名群众自发到东方之星客船沉没区域进行救援。然而，东方之星客船如同石子落入大海一样，没有一点波澜。救援队在搜救了整整1夜之后，依旧没有任何线索。时间来到6月2日上午9点，湖北省政府不得不对外界宣布东方之星客船沉没的消息。此消息一出，立即引起国内外媒体的高度关注。中央也下达重要指示，要尽最大努力进行救援。同时，长江防总部对三峡水库进行调度，减少出水量，为救援创造有利环境。湖北省政府再次派出500多人的救援队员和几十艘救援艇、3架直升飞机进入东方客船沉没区域进行搜救。就在所有人紧张的搜索时，在水下搜救的潜水员终于传来了好消息，他们找到了沉没的东方之星客船。所有搜救人员听到消息后，迅速往沉没区域驶来。此时，潜水员敲击沉船的底部，随即听到里面有虚弱的敲击声，这明显就是对他们的回应，里面还有幸存者。潜水员赶紧进入沉船内部进行救援，但大厅的门被杂物阻挡，潜水员只能用力将大厅的门砸开。然而大门里面的场景却让他们惊恐万分。这是我国重庆东方之星客船沉没时的真实录像。客船上共有454人，事故发生后只有12人幸免于难，其余442人全部遇难。此次遇难事故震惊全国。然而，随着深入调查，警方发现造成此巨大事故的原因，竟然只是因为一个人的自作聪明。而当救援人员打开客船大门救援时，里面遇难者的行为让人惊恐万分。那么，东方之星到底因为什么原因沉没？大厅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当潜水员打开大门后，看到船舱里面到处都飘着尸体，并且很多尸体还都保持着游泳的姿势，还有很多人趴在窗边拼命呼救，脸上全是对生存的渴望，甚至还有母亲紧抱着孩子祈祷的画面。潜水员看到如此一幕，心里是悲痛万分。他们不敢想这些人在生前到底有多绝望，对生存有多么大的渴望。在悲痛10几秒后，潜水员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，然后开始逐个打开房门寻找幸存者。可每当打开一扇门，就会看到一个生命的逝去。这种悲痛让所有救援人员都终生难忘。6月3日，现场救援人员用2艘500吨重的打捞船将东方之星客船打捞起来，露出水面。随后，救援人员用切割机在船身底部上切割出来一个55厘米乘60厘米的长方形口子，这样可以让更多救援人员进入船舱里进行救人。随着更多救援人员潜入东方之星客船内进行搜救，越来越多的遇难遗体被找到抬出船舱。此时，每个人的心中都是心疼和悲痛的，急迫想要找到幸存者。终于在进行救援的5小时后，第一位幸存者被救了出来。当他被救援人员抱出船舱后，现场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，这是天大的好消息。时间来到6月4日，搜救工作已经来到56个小时，这期间总共发现75具尸体和12名幸存者。此时，所有搜救人员的体力已经达到了极限，连续搜救再加上精神高度紧张，有的人已经累吐过好几次。此时，有人在船底切割出一个探孔，用生命探测仪进行探测，经过连续探测都没有任何的生命迹象。而根据国际上76小时生命线来说，
距离有效搜救只剩下仅10个小时。随后，湖北省政府再次加派人手进行救援，做到人歇活不歇，轮流进行救援。直到6月6日，除去12名幸存者之外，找到的遇难者尸体已经达到329人，但依旧还有100多人下落不明。时间来到6月13日，搜救行动彻底结束，东方之星客船上的所有人员全都被找到。船上总共有人员454名，其中游客403人，船员46人，旅行社有5人，12名人员幸存，442人遇难。这些遇难者来自全国各地，他们说着不同的方言，有着不同的年龄，但他们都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带着家人或者朋友来东方之星客船上旅游、放松、享受快乐时光。但没想到他们的生命止步于此。当东方之星客船的母公司将遇难者名单公布出来后，所有人都陷入了巨大的悲痛之中，特别是遇难者的家属，这样的遭遇让他们悲痛到无法自拔。但此事还远没有结束，大家悲痛之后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真相要调查清楚，那就是东方之星客船沉没的原因。要知道，东方之星客船可是行驶了20年的客船，期间没有出现任何重大事故，为什么在6月2日当天突然沉没了呢？这里面隐藏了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？这是我国重庆东方之星客船沉没时的真实录像，客船上共有454人，事故发生后只有12人幸免于难，其余442人全部遇难。此次遇难事故震惊全国，然而随着深入调查，警方发现造成此巨大事故的原因，竟然只是因为一个人的自作聪明。而当救援人员打开客船大门救援时，里面遇难者的行为让人惊恐万分。那么东方之星到底因为什么原因沉没？大厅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东方之星客船的沉没震动了整个中国，不仅国人需要沉没事件的真相，就连很多国外记者也都等待着真相的公布。中央也命令湖北省政府一定要查明原因，给遇难者家属一个真相。很快，湖北省政府在幸存者口中问出了事情的真相，但当得知真相后，所有人都愤怒了。原来6月1日21时32分，东方之星客船按照原计划要从南京开往重庆，这一段行程已经跑过上百次，对于船上的工作人员来说，已经熟悉到不能再熟悉了。然而在客船行驶到湖北省建立县长江水域的时候，天气突变，形成了罕见的强对流天气，同时伴有强风和暴雨，并且空中还形成无数风洞。此时客船在飓风中已经左右摇摆，十分危险。按照常理来说，船长应该立即掉头回去，但当时的船长张顺文却对自己的技术非常自信，认为可以穿过前方的恶劣天气。于是在他的命令下，所有船员都不再有异议，东方之星客船就这样迎着狂风暴雨前进。起初张顺文在狂风暴雨中还能勉强控制住平衡，但当客船行驶到中间时，风力瞬间增大到12到14级，同时还有特大暴雨，船身开始猛烈摇晃，所有游客都已经无法站稳脚跟。张顺文此时已经无法控制客船，随后在又一次狂风加巨浪的袭击下，船身彻底失控，发生80度倾斜。随后暴雨和风浪开始无情地拍打船身，随着客船进水越来越多，在坚持了1分钟以后，东方之星客船实在承受不住压力，发生倾覆，随后开始急剧下沉。仅仅20分钟之后，整艘船就沉入江底，酿成重大灾难。也正是由于东方之星客船沉没江底，给救援队伍带来了巨大的救援困难，导致没有及时进行有效的救援。如果当时船长选择掉头回去，这件沉船灾难可能就不会发生，也不会有这么多的遇难者。所以遇到任何事情都不要凭自己的感觉行事，一定要冷静分析当前的局势再下决定。